醒了，终于醒了。啊，我脑袋怎么那么疼啊？你们是谁啊？这是哪儿啊？什么你们我们的，我们都被拐卖了，关在这个铁笼子里。被拐卖了？嗯。我不能被拐卖的。不行，我还得去找我相公和冬青姐呢。快放我出去！来人呐，快放我出去！你别哭了。你哭什么呀？别哭了，能不哭吗？都被关在这里出不去了。想办法呀！哈哈哈哈哈哈！这铁笼可是挺结实的，我要是不打开的话，就凭你们几个小姑娘想把这个铁门打开，除非你们把它给砸了。你个坏女人，忘恩负义的家伙！哎，这话可不能说得这么难听啊。这要怪呀可不能怪我，要怪只能怪你们自己有眼无珠，任人不清。你不用这么瞪着我，我知道你现在恨我，等我把你们卖到有钱的大户人家，你们吃香的喝辣的，披金戴银，当小老婆姨太太，到时候感谢我都来不及呢。良心被狗吃了，恨不得现在就出去把你的骨头给拆了。你想拆我的骨头？行，先把这大铁门拆了。好，我现在就把这个铁门给拆了。让开，快，让开！瞧瞧我们的厉害，跟他们拼了！青姐，你肯定特别疼吧？一点小伤，算不了什么。都怪我不好，没听你的话。你肯定现在特别生我的气吧？要不然，你骂我两句。那实在不行，你打我两下也行。你打，你打。真没事儿，谁让我们是亲姐妹呢？你呀，就别再瞎想了。正所谓吃一堑长一智，经过这次事情也正好让你看清楚，这江湖险，人心更险。你啊，以后千万别轻易相信任何人了。嗯，我知道了。哎，不过那些捕快真的是你带来的？你什么时候跟衙门的人打上交道了？这说来也巧，那次我们在茶馆里教训的那些人正好就是衙门里的捕快，他们跟踪那些人贩子已经跟踪很久了。真没想到，我还以为那些人是土匪恶霸呢。人不可貌相，常言说得好，耳听为虚，眼见为实，这也就是江湖。任何事情如非亲身经历，谁又会相信那就是真的？那你怎么找到我的呢？有传闻说那对妇女打算在今天把骗来的女孩子卖了，于是我就顺藤摸瓜，找来一个买家，从他口中逼问出来的。冬青姐，这次多亏你了，不然后面的事情，哎呀，我想都不敢想。不过我向你保证，
我以后再也不多管闲事了，而且我再也不轻易相信任何人。希望你真的能记住，我们都没有亲人了，在这个世上你是我唯一至亲至敬的人，我不想你受到任何的伤害，你能明白吗？我当然能明白了。冬青姐，你说的对，我们俩一起经历了那么多的风风雨雨，我爹走了，现在你和我相公就是我最亲近的人，以后我听你们的。这个剑穗真好看，正好买给二师兄在煮酒论剑大会上用。饭桶，全是些废物点心啊！这东山县才多大点儿啊，怎么连两个人都找不出来啊？这丐帮的脸都让你们给丢尽了。老祖宗，您别光怪我们啊，说句公道话，那两个人其实也没什么得罪您的事儿，干嘛非得找人家麻烦不可？是啊，老祖宗，那两个人明明说了要找的是阳明山庄。是什么人想找阳明山庄？爹把阳明山庄改成折剑山庄已经十多年了，江湖人只知道折剑山庄，早已忘了阳明山庄。这想找阳明山庄的人会是谁？你们好，请问你们刚才说的那两个人找阳明山庄的长得什么样子啊？是一个胖胖的男的和一个小孩，而且那两个人脸上都长满了胡子。胖子和小孩还长满了胡子。来来来来来，大家都看清楚了啊，一旦发现这几个人立即上衙门禀报，重重有赏啊。有个折剑山庄，是不是阳明山庄也不远了？哎，那有个姑娘，去问一下。大姐姐，请问你是折剑山庄的人吗？你找折剑山庄有什么事吗？哎，姑娘，姑娘，还没说清楚，我们就是来问个路，问问阳明山庄怎么走。阳明山庄？对。你们找阳明山庄干什么？大姐姐。看你这个样子怎么那么紧张啊？我有什么好紧张的？可是你看着还是像很紧张。啊，不说这个了。姑娘，你看我们拉着这个车，哎呀，连走带爬的一路很辛苦，你能不能告诉我们好不好？往西南方向走一个时辰就能看见了。姑娘，你长得很漂亮，有时间我请你吃饭喝酒开心。行了行了，别忘记了，赶紧赶路了。果然是通缉榜上的那两个人，那大师兄呢？难道就藏在那口大木巷里？战姑娘，此话当真？你真能帮我把这通缉榜上的三个人捉拿归案？只要你按照我刚才说的方向走，过不了多久就可以找到他们。这战姑娘，你们折剑山庄那是高手如云。抓这三个毛贼那没什么问题，不过这三个毛贼那可是价值千两白银呢。这战姑娘干嘛把这么好的赚钱机会让给我啊？赵捕头跟我们山庄素有交情，有好事当然要想着您了。哎，也好也好，肥水不流外人田嘛。事成之后，这千两白银的花红，我分三成给战姑娘。不，这千两白银的花红我分文不取。这怎么行呢？战姑娘，这亲兄弟还明算账呢。这样吧，这千两白银的花红你怎么也得拿个一两二两的，要不然我怎么能让战姑娘白帮忙呢？帮你就是在帮我自己。大叔大叔请留步。怎么你们想找我买野味啊？这可都是山里刚打的，可新鲜了。我们不买这个，我呀想向您问个路。
请问您在这山里打猎，一定对附近很熟吧？当然，我从小啊就在这大山里上蹿下跳的，闭上眼睛都能知道山老鼠的窝在哪儿。说吧，找什么地方？吹牛，还是老虎的窝？他怎么知道山老虎的窝呀？那你一定知道阳明山庄怎么走吧？阳明山庄？对。您是不是知道在哪儿啊？不知道。不知道？你刚才不是说你连山老鼠窝都能找到吗？很熟的。当然熟了。跟你这么说吧，除了前面有间粮仓啊，从来就没有听说过这山里面有什么庄子。粮仓？前面有间粮仓？马上飞，我们到那儿去问问其他人，说不定啊那儿有人知道阳明山庄在哪儿。不能太急太猛，不然会走火入魔的。有时候我觉得自己真的很没用，再怎么练这剑术也无法再上一层。和大师兄比起来，我真的是太平庸了。难怪师弟们常说这折剑山庄的衣钵一定会传给大师兄的。不会的，没有人会抢走你庄主的位子，大师兄不会再回来了，他再也不会回来跟你抢庄主的位子了。你说大师兄再也不会回来了，什么意思？灵儿，出什么事了？我没有，没有。灵儿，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我了解你，你的眼神骗不了我。你告诉我，出什么事了？你别逼我。灵儿，告诉我到底怎么回事？你是不是见过大师兄啊？没有，我没有见过他。你相信我。灵儿。二师兄，二师兄，出大事了！你们俩这么慌张，出什么事了？刚刚我跟吴弟去准备煮酒论剑的事情，看到大街上全都是通缉大师兄的榜文。通缉大师兄？这不可能！大师兄在朝廷任职，又是九千岁的义子，你们俩是不是看错了？虽然十年没见大师兄，就算不记得了他的长相，但是名字叶红影总不可能忘吧？如果这是真的，大师兄真被朝廷衙门通缉，在他走投无路的情况下，他肯定会回山庄的。二师兄，我们别想那么多了，赶紧派人去找大师兄啊！你说的容易，天下那么大，茫茫人海的，去哪里找啊？你干嘛用这种眼神看着我？你肯定见过大师兄，快告诉我。我什么？你真见过大师兄？你要真知道大师兄的下落，赶紧说呀！我说我没见过，就是没见过。你们就算是逼死我，我还是没见过。灵儿，懂事一点。如果被衙门的人先找到大师兄的话，会连累我们折剑山庄所有的人，你明白吗？小少爷，你看看前面那个，可能就是他们说的粮仓了吧？看样子好像真的没人，过去看看吧。别往前走了，你看那房子阴森森的，弄不好里边有鬼。而且不会吧？太阳也快下山了，一会儿可能还要下雨。天还亮着呢，太阳还没下山，就算真的有鬼，鬼还没起床呢。快去看看。那可能是个懒鬼。好像真的很久没人来这儿了，这儿的味儿也太难闻了。哎呀，天哪！你看，你看，这确实没人，咱们赶紧下山吧。这天一黑，路就不好走了。
我也不想在这儿过夜。哎。坏了，小少爷，这回不想在这过夜都不行了。别急，我有办法对付。什么办法？以我多年的经验，他们一定藏在这粮仓里面。头儿，咱们还是别进去了。我听说这里头闹鬼。嗯，是啊，咱们每个月的俸禄就那么点儿，犯不着拿命去拼吧。我跟你们说，你们，这俸禄少，花红多呀，是不是？孔子说过，宁做撑死鬼，不做饿死人。豁出去，杀！走啊！多年的经验，这箱子咱们见过。你们俩去看。小帅，你不说你想出办法来装个死人吗？他们打开箱子就藏吗？看了吧。你傻呀，这不是给你一个立功的机会吗？去看看。头儿，可是我听您说过那箱子里的死人的样子很恐怖，我看还是您自个儿去搜吧。你，头儿，您看，鬼火！不会吧？这招怎么样？头儿，小少爷，赶紧离开这儿！这招太好了。是啊。回来！你们傻呀？是钱重要还是命重要？当然是钱重要了。这发财的机会可不是每次都有，你们可得想清楚了。哎，你们看，鬼火没了。据我多年的经验，你们立功的时候到了，去杀！上！可是哪儿那么多？可是杀！哎呀！你们俩不会走路啊？快起来！哎呦！头儿，这鬼还会捉弄人。我看着不是真有鬼，是有人装神弄鬼。去搜搜那箱子，转过去。捉的什么呀？打开。没事。少爷，这柱子比树还硬，快爬！这站住！头儿，你不也跑了吗？我那叫跑吗？啊！再说我跑的有你们快吗？是啊。奇怪呀，这太阳还没有下山，鬼怎么就出来了？难不成，头儿？您觉得这鬼是假的？马少飞，现在坏人走了，咱们赶紧跑啊！跑？嘿嘿嘿，好像还真是通缉列上那两个人啊！幸亏我足智多谋，冰雪聪明，要不然白花花的银子就没了。熊少爷，快想办法呀，要不然真的出事儿了。想不起来了，要不然就得问真的鬼了。你们两个接二连三的戏耍于我，
这次就算你们是齐天大圣孙悟空，也逃不出我的手掌心儿。拿下！请问几位大哥哥是？在下折剑山庄江瑶北。二哥，大师兄他……大师兄没事，你放心吧，先回去吧。是。太好了，我们终于把英雄哥哥平安地送到这儿了。我跟你说，看来这人心隔肚皮，那个漂亮小姑娘绝对骗了我们俩。二位说的那位姑娘，可能是我的师妹灵儿，不过你们不能怪她，因为师父在十几年前就把阳明山庄改名成了折剑山庄，灵儿又不认识二位，所以给二位添麻烦了。在这里，我替灵儿赔个不是。大哥哥，您别跟我们这么客气，你刚才还救了我们呀，应该我们谢谢你才是。哎，行了行了，夏少爷，还这位兄弟，谁也别谢谁了。既然都是江湖同道中人，都是应该的。哎呀，这一路上啊，为了你大师兄，把我们累惨了，吃了不少苦，受了不少罪。待会儿你表示一下，晚上别弄着什么稀的了，来点干的啊！啊，这个你放心。哎，这件事情我已经吩咐下人去准备了。马淑飞，你别老惦记着吃啊，英雄哥哥还没醒呢。大哥哥，我听我姐姐说，你的师父战天云医术精湛，你赶紧把他请来啊，治英雄哥哥的伤吧。我也很担心大师兄的伤势，不过师父他老人家现在不在山庄，他出去云游了。啊，不在啊？那赶紧派人去找啊！师父向来是独来独往，没有人知道他的行踪。那怎么办啊？难道就没有别的办法治英雄哥哥的伤了吗？啊，办法倒是有一个，我们可以从师父留下来的医书中找一找，说不定有治疗大师兄的办法。找到了，我找到了。只要能找到曼陀淑英和仙火取下的海飘萧，再加上其他八味药材，就可以治好大师兄的伤了。那你赶快去准备药材啊。二位有所不知，这其他八味药材并不是难事，关键是曼陀淑英还有必须仙火取下的海飘萧，取之不易啊。不会吧，你们折剑山庄这么气派，这点药算什么呀？壮士误会了，只要能治好大师兄的伤，就是花再多的钱也不是问题。那既然钱不是问题，你刚才干嘛还说有两种药材取之不易啊？海飘萧是药材，那药店肯定有卖啊。有，不过药铺里卖的是晒干以后的干货，而治疗大师兄的伤必须得是从活生生的乌贼身上取下的骨头，才能发挥最大的药效。大哥哥，你说的曼陀淑英要去哪儿找啊？其实在我们山庄的后山上便有一株曼陀淑英。那还不简单，赶紧带我们去摘啊。这曼陀淑英长在千仞的悬崖陡壁之上，一般人爬都爬不上去，更何况是采了。哎，你放心吧，你说的曼陀淑英啊，它就是长得再高，我也有办法把它轻而易举地采下来。你们看，那株便是曼陀淑英了。哦呦，好高啊。哎，马少飞，记清楚了啊，可千万别摘错了。摘是不会摘错的，问题是怎么上去，那么高，我现在又飞不起来。放心吧，兄弟，我会帮你的。你等会儿，你又带什么尖东西没有啊？你又扎我哪儿啊？哎呀，没有，你放心吧。我没有，这次啊，我绝不做伤害你的事。切，跟你在一起永远不会放心。说吧，又有什么邪招？答案马上就要揭晓了。快说，拜托。拿来吧。他的样子吓人吗？我会害怕他？你真奇怪。耶！哎，马胜飞，记住了，千万别摘错了。有了曼陀淑英，就差取下新鲜的海飘萧了。可是
煮酒论剑大会马上就要开始了，我担心有居心叵测之辈会来山庄捣乱，这海飘萧恐怕我是没有时间去找了。放心吧，大哥哥，你说的海飘萧就让我去找吧。哎呀，小帅，歇会儿。哎呀，累死了。哎呀，勤俭持家呀。你看我这身衣服，像咱们投出城穿的，没扔，派上用场了吧？哎呦，你瞧瞧，你都得意成什么德行了？古人有云：“莫以先豪之功窃喜。”做人呐，要懂得谦虚。你难道没听说过那句话吗？子曾经曰过：“该骄傲时就骄傲。”今天要没有这身衣服，早被抓起来了。该骄傲时就骄傲，子曾经曰过这句话吗？你说的子是哪位子啊？那我问你，你都知道什么子啊？我知道老子、庄子、孙子啊。老庄孙子你都知道？我的天哪，你难道就不知道马子吗？马子？对啊。马子是谁啊？不知道。马子你都不知道啊？你太孤陋寡闻了吧。那你倒是说说呀，我洗耳恭听，愿闻其详。夏少爷，你最大的优点就是好学，我赐教你一下吧。我贵姓啊？你姓马呀。这不马子。什么？你说你？当然了，难道我不是马子还是骡子驴子吗？切，我看呀你叫孙子还差不多。你说那孙子我认识，写兵书的，再说我也不姓孙呀。我不管你姓不姓孙，我就是想问你是从哪儿来的，到我们这儿来干什么？大人，你是不是认错人了？认错？我会认错人？大人，我跟我师父刚从外地来的道士，不是你要找的人。这绝对不是。我没说要找你们呀。没说。那你刚才说。肯定没认错人。我们又不认识，第一次见面。那你问我认没认错人，我当然没认错了。大人，我们现在可以走了吧？可以走了吧。等会儿，你们不是说你们是外地来的道士吗？那是道士肯定会抓鬼。抓鬼？小师妹，你这次真是太糊涂了。幸好师父不在，否则他老人家绝不饶你。够了，你们一个个只知道责怪我的不是。灵儿，这次你的确是有点过分了，你怎么能通知官府让他们来对付大师兄呢？你可以怪我太过分，但是我绝不能让大师兄留在折剑山庄，只要他在这一天，对你就多一份威胁。我知道你这么做都是为了我，可是现在大师兄重伤在身，这个时候我们让他离开山庄，不是等于把他往死路上逼吗？你也知道他被官府通缉，如果让官府的人知道大师兄藏在折剑山庄，那会连累我们所有的人。可他毕竟是我们的大师兄啊，从小他就把我把你当成自己的亲弟弟亲妹妹看待。还记得有一次你重病，大师兄没日没夜的在你床边守护着你，直到你的病完全康复，而他自己却累倒了。我知道大师兄疼我，我也不是不顾兄妹之情，但是我既然你还念着兄妹之情，就更不能见死不救了。我没有见死不救。好，我答应你，大师兄可以暂时留在折剑山庄，但是只要他的伤势一好，就必须马上离开。不瞒你们说，我们这儿最近出现了恶鬼，就前些日子，我还被那恶鬼给打晕了呢。所以为了地方上的安定，我想请你们俩驱鬼。大人，我告诉你啊。我跟我师父啊，最近夜观天象，掐指算出啊，最近县城里啊，出现了一个脑袋裂成五六瓣的西域鬼，而且啊，还连续弄死了好几个人呢。
好几半的吸吸血鬼，怎么这么巧啊？我就是被他给弄晕的。而且，我跟我师父啊是专门来降妖除魔的。这么严重，我怎么没听说呢？这么大的事儿，你一个小捕快能知道吗？这都是高人知道的事儿。也有道理。当然。对呀，所以啊，你就别拦着我们，要不然等天一黑，那恶鬼就更不好收拾了。对呀。大人，哎，您身为衙门里的捕快，要不要跟我们一块去抓鬼啊？我好主意，好主意，你跟我走，走，来。不，你们听我说啊，这个抓鬼啊，他没赏金，所以我还不如去抓那三个逃犯呢。哎，你们二位有这么重要的事，那我就先告辞了，后会有期啊。哎呀，小少爷，你太厉害了，又把他给蒙住了。对，我告诉你啊，这个人啊，是我长这么大见过的第一个比你更笨的人。那是夸我呢。马上飞，我们问了那么多家卖鱼的了，谁都没有看见乌贼。哎，你看那边有个卖鱼的，咱们过去看看。走。老伯，我想买一种叫乌贼的海鱼，请问是哪一种啊？他说什么？我一句都没听懂。这可怎么办呀？听也听不懂，说也说不明白，怎么才能找到海漂敲啊？不要紧，我想起来了，英雄哥哥的师弟说那种鱼的样子很奇怪，头上长着八条腿，肚子里还会喷出黑墨汁，咱们试试看不就知道了。行，听他说也没戏了，咱们自己找去。这不是。哎，看这鱼长得挺新鲜的，我从来没见过，这会不会是啊？哎呀，这喷墨了！滚远点！你这醉鬼，没钱还敢到我这来喝酒？也不看看这什么地方，这罐你喝过的酒就当我施舍你了，快滚吧！破江湖再就行，除妖纤细掌中轻，十年一觉扬州梦，赢得青楼国姓名。我这张英俊潇洒的脸被这个八爪鱼搞得乌漆麻黑的，我倒无所谓了，这天下的美女都看不清我长什么模样，这对他们来说是个损失，你知不知道？呸！得了吧你，马不知脸长，猴子不知屁股红了，也不撒泡尿看看自己长什么样，这有黑墨汁不正好，别人就看不出我们来了。是啊，这认不出来了哈。你好，糟了，锦衣卫是锦衣卫，这小县城里怎么来了锦衣卫？哎，老爷好！哎，关老爷好！没事吧？站住！为什么把脸涂那么黑？啊，是晒的，晒。乌贼！哦，对，乌贼！我是我们买的乌贼，把我们的脸给喷黑了。你看看，不管是怎么弄黑的，把脸擦干净。啊，这擦脸这倒哪擦的？哎，那给我来，我拿你衣服擦。去，用你的。哎、那我这白的，哎呀！别以为瞒得了我，你们就是和叶红影同伙的反贼。啊，你说谁？叶红影，你认识吗？不认识啊。没听说过。不认识。认不认识？跟我回衙门就知道了。拿下。哎呀，来，不能这样，我给你点了。快点！
们。你们刚才说救谁的命？叶红影。啊。哦。跟我走。哎呀！哎呀！吓死我了。好了。这里应该是安全的。哎呀！大侠，你一听说英雄哥哥的名字，就出手救我们，你一定是英雄哥哥的知己朋友了。我倒希望他是我的知己，一个最知己的对手。哎，我说，你刚才说，既然想和叶红影成为知己，那怎么还会成为对手呢？对了，你们刚才说，叶红影受了重伤。对啊，我们买这八爪怪鱼，就是给英雄哥哥当药，治好他的伤。那就赶紧吧，等他伤好了，我会去找他的。哎，大侠，那你得告诉我们你叫什么名字啊？等英雄哥哥醒了，我们好告诉他呀。长空无名。长空无名，这无名算是有名还是没名啊？嘿嘿，只要煎好了这壶药啊，就可以把英雄哥哥的伤给治好了。小少爷，那如此说来，我也应该算是那个鸟人的救命恩人了。你现在是不是很崇拜我呀？崇拜你？我还不如崇拜那条蛇呢。要不是那条蛇在你屁股后面吓你，你才不会立刻飞上断崖去摘曼陀树鹰的。小少爷，你能不能说话不总这么伤人呢？啊？那行行行，我不伤你了。我告诉你啊，你可得把这副药给我看好了。要是煎糊了，你得再飞一次。这次就不用蛇了，至于用什么呢？哎，你就行，你比蛇都厉害，你是带腿的蛇。你们来者是客，这煎药的活还是让我这个姑娘来做吧。啊，漂亮姐姐，你就别跟我们客气了，这厨房里的活啊，都是马上飞最拿手的。啊，对对对对，小少爷，你这回终于夸我一次了。放心吧，厨房里上上下下交给我一个人，你别管了。你们还是歇着吧，大师兄跟我亲如兄妹，为他煎药也是我应该做的呀。你就别跟我们客气了，你们就别跟我争了。给他吧。好吧，我们去找英雄哥哥去。好，千万别糊弄啊，糊弄还得再飞一次。大师兄的伤能赶快好起来，所以给他多加了一味补药。补药？啊，对，是补药。哎，你还有什么事吗？哦，我忘了拿我的弹弓。给你。大师兄的药煎好了。好。完药了，怎么还不醒啊？你以为是炮竹呢？点着就行，那是药，得有一会儿，这不是陈丹。人院说的没错，这副药有很神奇的功效，据说服了以后有枯木逢春、起死回生的功效。大师兄喝了这药，应该很快就会醒过来。可是大师兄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呢？是不是药量不够啊？那再给他多喝点。对对对对，你个小孩你也不懂，是药三分毒。你爷爷早就跟咱们约过，水能煮粥，亦能糊粥。切，你这个虫子，是水能载粥，亦能覆粥。是这么说的吗？反正差不多，反正我就知道，药能治病，吃多了要人命。不对，难道是这药出了什么岔子？出了岔子？怎么可能会出岔子呢？大哥哥，这曼陀树鹰是你让我们俩去摘的呀。还有，这海飘萧是我跟马上飞了好大劲儿才找到的。如果药都没错的话，
大师兄这会儿应该醒了。好痛啊！哎，醒了！大师兄，师弟们看到你醒了，一定会很开心的。师弟们，我有很多师弟吗？当然了。不会吧，英雄哥哥，你有没有师弟？你会不知道？我。师弟们，你们看，谁来看我们了？哎，哎，大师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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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醒了！哎呀，太好了！是，大师兄，既然回来了，抽时间教师弟们一点剑术吧。用剑？我会用剑？英雄哥哥，你不但懂得用剑，而且你出剑的速度比风还快。比风还快？我不记得了。我真会用剑？呀哈！行啊，进步了，快谦虚了。你见识的不错，练剑这东西就跟切菜一样，这剑法只要一练上，终身忘不掉啊。但是这个区别在哪儿呢？我这个刀啊瓣短，你们这个剑长。你说这么切菜肯定不行，万一以后我用剑切菜，哎，干什么啊？可是我真的不记得了。英雄哥哥，你再仔细想想。我想不起来了。哎，还有。你们是谁啊？为什么我会在这里啊？大师兄，你从小在这个山庄长大，你看清楚一点，我，二师弟江瑶北啊。大师兄，你看清楚，我是三弟呀。我是老五啊，大师兄。真的不记得你们了。英雄哥哥，那你再仔细看看我，你一定认识我，你救过我的，对不对？我呀，就是最可爱的顾人愿。不记得了，我真的不记得了。大师兄，你再仔细的想一想。我想不起来了，我真的想不起来。你们不要再逼我了。完了，受伤了，傻了。不可能，曼陀书婴配上海飘啸的药力非常神奇，大师兄不可能变成这个样子。难道是那壶药？是不是那壶药出了什么问题？你拉着我走这么急，想去哪儿啊？去哪儿都行，反正就不能留在这儿。哎呀，我们做事不能虎头蛇尾啊！我们确实把英雄哥哥送到了这儿，可是他都变成这个样子了，我们不能一走了之。必须得走！你没听咱们刚才说吗？说可能药有问题。这药怎么来的？那草药是我采的，那海镖兄是我们俩一起弄的。他们可能怀疑是我们俩陷害他的。哎呀，就因为这草药和海飘萧是我们弄来的，我们更应该跟他们说明白啊。要不然，我们这辈子跳到黄河里都洗不清了。不行，我这就告诉他们去，是那个漂亮姐姐不知道望月壶里加了什么药。你们别冤枉我，我没冤枉你，我亲眼看到你望月壶里不知道加了什么东西。你还胡说！小帅。人家的家务事咱们少说两句。我说的都是实话。你说的都是实话谁信啊？这里是我家，叶红影是我大师兄，你说我要害我师兄，这里的人谁会相信啊？小师妹，我就不得不说句公道话了，自从大师兄回来你就处处对他刁难，这次你该不会真做了什么傻事吧？是啊，小师妹，就算你再怎么不希望大师兄留下，你明说就好了嘛，何必下狠手呢？真的怀疑我？好，趁我爹不在，你们合起伙来欺负我是吧？二师兄，你就不替我说句公道话吗？在事情没有调查清楚之前，这里的每一个人都有嫌疑，包括我。连你也怀疑我？既然你们相信大师兄是被我下的毒，那我走。反正这个折剑山庄也容不下我了。站住！你只有留下来，才能证明你的清白。如果我跟你们说，我在大师兄的药里面下的是阳明金散，你们谁会相信？现在你终于承认你在药壶里下毒了吧？你们有所不知，这阳明金散是我师父当年行走江湖时的独门金疮药，
该说的我都说了，信不信？由你吧。不对，如果是这样，大师兄为什么？哎，你别坑我呀！我摘药的时候你们都看见了，但是我也没摘错呀。那就怪了，那海飘香，我们是按照大哥哥你说的，从活物在身上取下来的呀。对呀。 这药味不对，啊，还剩点墨鱼。什么？你是从这墨鱼身上取下来的海飘香？对啊，就是按照你说的做的嘛。它头上八只脚，身上会喷墨，还喷了我们俩一脸黑呢。哎，走了。都怪我，是我没说清楚。听你这么说，是我们弄错了。不仅是错了，而且错得很离谱。那你告诉我们，我们到底错哪儿了？ 给大师兄用的药必须是从乌贼身上取下来的海飘香，而不是这墨鱼。我们买回来的不就是你说的乌贼吗？对呀，头上八只脚，身上会喷墨。这乌贼和墨鱼样子长得差不多，但是乌贼是长的，身体是黄色。你们看，这墨鱼是白色，而且身体是圆的。那。 我们找错了药，英雄哥哥会变成什么样啊？这还用问吗？你没看见他现在的样子吗？本来是傻，现在改痴呆了。哦，那既然我们找错了海飘香，我们再找一回，我们保证这次不会再找错了。来不及了。大哥哥，你说的来不及是什么意思？你不知道，这曼陀书鹰十年开一次，错过了这次，只怕要再等十年。 再等十年，那英雄哥哥就这么傻下去啊？现在也只有等师傅他老人家回来了。他老人家医术高明，说不定他会有办法。都是我不好，是我伤害了英雄哥哥，都是我不好。小兄弟，你也不用太自责了，我知道你尽力了。事到如今。 我们也只能听天由命了。英雄哥哥，难道你对以前的事情一点都想不起来了吗？我连自己叫什么名字都不知道。啊，对了，这是什么地方啊？我为什么会在这儿啊？这里啊，是折剑山庄。你从小就在这里长大的，你也不记得了？嗯，不记得。是我姐姐让我跟马尚飞送你来这儿的。 你受了伤，我们得让你师父救你啊！英雄哥哥，你受了伤你也忘了？想不起来了。你再仔细想想嘛，当初我们离开无锡的时候，你还被人暗算，还被人刺了一刀呢。你看看，就是这儿。哎，这衣服上怎么破了一个洞啊？你是不是想起什么了？ 好好的一件衣服破了一个洞，真可惜，去补一补吧。那英雄哥哥就这么傻一辈子吗？不行，我一定要帮他恢复记忆。我赶着给英雄哥哥补件衣服，来不及乔装。给他补什么衣服？我想啊，把这件道士符给补好了，再给英雄哥哥穿上。 说不定啊，他就能想起那天他被人暗算，还有以前发生过的所有的事情。哎呀，失去记忆就失去记忆，这不挺好吗？为什么要帮他恢复记忆？因为他是我的朋友。你就帮他恢复记忆，再把他们俩人杀了吧。我相信他不会的，而且还没发生的事情，现在担心太早了。别拦着我了。哎，小少爷，小少爷。 这么多好看衣服，要都穿我身上好。客官，有什么需要我帮助的？他有事，我要看看衣服啊。好，我看看。请便，请便。老板，您能不能帮我缝件衣服啊？乖乖，这衣服破了个洞，这也不是什么好料子，我
扔了算了。哎呀，不行，这不能扔，这衣服对我们来说很重要。老板，拜托你想想办法补补吧，最好是补完之后跟原来的一模一样，没有补过破过的痕迹。哦，这容易啊。我这家店铺啊，是祖传的百年老字号，要说起这个修补的功夫啊，那更不在话下了。比这个再破再烂的衣服补出来也跟原来的一模一样，绝对看不出来一点补过的痕迹。啊，太好了，你赶紧帮我们补吧。补这件衣服啊容易，可就是你得出不少钱呐。没关系，钱啊更不是问题了。马胜飞，把钱拿过来。哎，爷要给英叔哥哥补衣服。怎么样，你给他补衣服凭什么要我的钱？没钱？没有。哎，小月，没，给我本钱，拿来。小月，老板，这些够了吧？哎呦，够，太够了，用不了这么多啊。哎呀，这些银子啊，足够买一套料子最好的衣服了。是吗？啊，能买一套料子最好的衣服？那我挑一套料子最好的，剩下的钱给他付那个账啊。别太久了啊。我的钱。去。那好，那你就稍等，我给你补衣服去啊。老板。哎呦，二位爷。我的衣服做好了吗？好了，稍等啊。那我去试试。里边请。干什么的？挑衣服的。挑衣服的？转过来我看看。这怎么样啊？哎呀，正合适，正合适啊！这是不是最贵的料子？哎，对。哎，刚才跟我一块那小男孩呢？那小孩啊，让官兵给追跑了。让官兵给追跑了？啊？你怎么不拦着呀？哎呦，我家小少爷肯定被抓起来了呀！这。少爷，今天怎么这么热闹？哎，少爷，您来了。我做那衣服做好了没有？做好了。要不您先里边试试？带路。哎，少爷，请。哎，少爷，请稍后。怎么了？里边有人。有人有谁呀？早就发出去了，怎么还不见东山县衙的人来迎接我呢？我说你们这些不中用的东西，能不能稳着点儿？哎呀，公公，我们哥几个连吃奶的力气都使上了，不是我们不中用啊，实在是你太重了。你说什么？你说我重？说我重，那就是嫌我胖了。你看你那腰，比那树干还粗，这还不胖吗？我最恨有人嫌我胖。哎呀！公公，饶了小的吧。我胖吗？不胖。就饶你这一次。
看来还有比我更胖的，像是一个捕快。大叔，我恨死你了。怎么又碰到官府的人？你跟这棵树很熟吗？有。你是县衙派来的吧？哎，对对对对对，我是衙门派来的捕快。那你一定是专程来迎接我的。对对对对对对。那你一定是为了迎接我，已经在这儿等了很久了。我刚到。那你一定是披星戴月、马不停蹄、一刻都不敢停歇的赶过来的，对不对呀？不要告诉我不对。行，就算你说对了。兄弟呀，你太让我感动了。原来可怜胖子、疼惜胖子的还是胖子。你这捕快就不要干啊，跟着我发财去。跟你发什么财？瞧你这衣服破的啊，又脏又烂，这儿还漏一大洞。这衣服肯定是你瘦的时候穿的，后来你胖了以后把它撑破了，又没有钱买新的。我说的对不对呀？就算对了。就是，你说干捕快有什么前途？连件新衣服都买不起啊！来人呐，挑一挑我穿过的衣服，给他换上。东宝尼亚，赶紧换去。刚见面就送这么贵重的衣服啊！兄弟啊，以后咱们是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我的名字叫小贱人，你小贱人啊？你跟我同名同姓的？不不不不，马上飞！我不让你马上飞。不是，我不是要飞，我说我的名字叫马上飞。好名字，好名字！我娘起的。公公啊，我斗胆的问一句，刚才你说带我发财。去哪儿发财呀？东厂，当公公。当公公？可是我不是太监。哎呀，这个事儿啊，以后咱们慢慢说啊。赶紧换上衣服，随我一同上轿。坐轿子？对呀、啊。不用飞了。不用。姚北哥哥，马上飞还没回来吗？糟了，马上飞会不会被官府的人抓走了呢？不一定，我们先别往最坏处想。你们胆子也太大了，竟然擅自做主离开山庄。万一你们的行动被官府注意到了，这后果谁负责呀？灵儿，现在不是责备人怨的时候，目前最要紧的是赶紧派师弟们出去，打听出马上飞的下落。哎，来来来，快坐。哎，快坐。不用。真好。哎，你不要带我去净身吗？对呀。去哪儿？就在这儿啊。这儿啊？这怎么净身啊？也没澡盆，也没澡水啊。要那些东西干什么呀？用这个。嚯嚯嚯嚯。啊，这个呀、啊，哎，这个倒是蛮新鲜的。嚯嚯，我也有一把，但是比你短了很多。你看，你这把是做什么用的？我这把是当年我当厨子的时候，腌鸡、腌鸭、腌狗、腌猪用的。你这把呢？腌你用的。腌我？哎呀，等我把你净了身，带你去东厂做事，到时候你就做一个真正的公公，多好啊！哎，我说，你娘给你起的名字真是太对了，小贱人，真是个小贱人你。对呀，小贱人是我，我是小贱人。你还要把我变成公公？没错，今天我就是要把你变成公公。你别跑嘛，啊！难道你不想跟我做一对同命相连、有福同享、有难同当、心心相印的结拜兄弟？结拜兄弟？我呸！我别过来！哎，这事儿我已经决定了，由不得你。来人！哎，嗨，哎，你先上。嘿，还真要不怕死呢？啊，嗨。哎，不行，找，哎。
就是太监。莫上飞，你知道吗？我现在真的好想你，好担心你啊！我发誓，只要你能平安的回来，我以后一定不骂你，不打你，不欺负你了。王尚飞，你终于平安回来了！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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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少帅，看你没事，我就高兴了。你，哎呀，你干什么你？你给我听好了，啊，以后啊，再也不准让我为你担心，为你难过。嗯，我更不准你离我太远太久，听清楚了吗？清楚了，清楚了。这还差不多。招谁惹谁了我？刚打完，又挨一顿打。哎，英雄哥哥，英雄哥哥，有人？哎，英雄哥哥人呢？啊，不在。哎，你干嘛？